线。那什么叫做复线？一次画出来就2条线、3条线，很多条线，不止1条线，这个叫做复线。啊，这个叫复线。复数的这个复的意思叫做复数哈。复数就是多条的意思，一次画很多条线。它的指令叫做 M9， 快捷键叫做 ML。快捷键叫 ML。另外呢，你也可以编辑附件，叫做 ML Edit， 在修改功能表里面的物件那边就有个编辑附件，在这边哈。好，这边有个编辑附件，指令叫做 ML Edit， 但是不需要直接对附件，这个物件哈，快按2下滑鼠左键，它就会出现编辑附件的这个对话框啊，所以这个不用管它。附线形式呢，基本上你们也可以不用设，除非你想玩啊，要不然不用设。这个预设，系统预设2条线，中间的间隙啊，这边的间距呢是1个单位。系统预设是2条线，间距呢是1个单位，可以吗？好，1个单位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我把这个杀掉，重新我们再来画这一个。这个没有工具按钮哈，所以呢你要从这边来做，要不然就下指令 ML。第一个有一个对称方式，还有一个叫做比例。这个比例呢，大家呢比较容易理解。所谓比例就是呢，间距是1，如果你的比例设成10，那它的间距预设间距多少？1，两个相乘以后是不是等于10？可以吗？这样懂我意思哈？比例如果是20，画出来2条线，间距多少？就20。所以如果你今天这一道 RC 墙是15公分厚，那你的比例要设多少？15。如果你的是砌砖半 B 砌砖，几公分？啊？1B 砖墙几公分？hello 啊？4寸。1B 呢？1B 是几寸？8寸，4寸是1/2半 B。好，1B 砖墙厚度24公分，半 B 砖墙厚度是12公分。所以一般我们内部隔间墙都画12公分，就是这样来的。一般我们内部隔间墙是不是都画12公分？那个就是这样来的，半 B 砖墙。但是如果你用的是那一种轻隔间的话，就10公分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10公分就可以了哈，不一定要。什么叫1B 1/2？这是半 B 啊。哦。1/2B。这个 B 是代表什么？这是一个名词，1B 砖墙，这是一个单位，就好像说 A4， 为什么要叫 A？ 为什么要叫 A4 纸张？为什么要叫 A？为什么不叫 P4？ 懂我意思吗？这只是种规格名称而已。所以1B 砖墙你就把它记起来，24公分，这样了解哈。那一般我们那个内部隔间呐，哈，很多都是直接用砖墙而已嘛。好，像我们这一种的话呢，有很多都是直接用砖墙的，那就是用12公分画，可以吗？但是如果是那种大楼，好，尤其是那种钢骨大楼很高的哈，那个里面隔间大部分都不会用砖墙，啊，那个呢地震来呢就很危险，所以大部分呢都是用那种轻隔间的，好，所以不会是12公分，是10公分，那有些人还是画12，反正那个只是示意而已，好像是示意而已哈，尤其是建筑的人在设计的时候，12公分比较好画，都是画12。那施工图的时候才真正画尺寸出来，多少尺寸就画多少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哈，现在的比例是不是要10个单位？我现在要画外面那个，所以比例10，对吗？比例10个单位。
我现在所画的通通都是10个单位的宽度，这是第一个哈。再来，对正方式，对正方式有这好，有3种方式，靠上、归零，还有靠下。那在这边，请各位记得一个重点，所谓上归零就是至中的意思哈。这归零其实就是至中的意思哈。那可能为了要避免跟那个至中合在一起，所以呢，他就把它叫做归零啊，好像没这么先进哦。好，上、中、下就这样记就对了哈。靠上跟靠中还有靠下，至中大家比较没问题哈。上下怎么判断它到底是哪一个上哪一个下？你都记得哈。它的对正方式是一律由左边往右边画，由左边往右边画当做你的判断的依据，由左往右作为你判断的依据。OK， 好。所以如果说我是靠上的话，代表的意思就是说我画的这一条线在上面。另外一条线自动在哪里？下面。这个 P1、P2 就是我们手工画的 ，user 画的。红色的代表是怎样？自动跑出来的，可以吗？红色是自己跑出来的。好，那这个间距多少？这个间距多少？以目前来讲，这个间距呢，我是不是用10？所以这个间距呢就是比例。然后乘以你那个2条线线型的间距，系统预设是1，所以你比例设多少，它就是多少宽呐，对吧？好，归零的话呢，你抓中间，它画2条线在上下，它那2条线是在上下，你抓的点是在中间的点，这样的意思，可以吗？好，你抓的点是在中间的意思，所以这一段的间距是多少？一样，就是我们的比例乘以1，好，乘以这个预设1。再来靠下，代表的意思就是说呢，你从左边画到右边以后，另外一条线画在哪里？上方。啊，这个间距呢也是怎样？比例。OK， 这个间距也是比例。好，如果以这个图形来讲，好，以这个图形来讲，我呢要从这边开始画。我要这样画，上还是下？不可能至中嘛，哈，上还是下？上还是下？你们抓的线是在下面还是上面？这边呐，看你这边。我现在要这样画，是不是应该抓这一条线？因为这一条线尺寸你知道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上还是下？下。我怎么听到有人讲上？下啦，对不对？哈，你抓下面，然后它自动跑怎样？上面嘛，好，这个是 user 点的哈，从这一点点到这边距离多少？100，然后这一点点到这一点多少？125嘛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呢增加打开好了哈。对正呢是用下低，好，然后画一点哈，第一点点下去往右边开始画，有没有？是不是画在下面？那它上面自动跑出来，好，往右边100。然后你们会看到，荧幕会变成这样哦，你不要紧张哦。50%的，差不多50而已啦。50%的同学哦，每次画到这边看到这边以为画错了，赶快 ESC， 不要紧张，游标动一下就好，可以吗？好，游标往上多少？这个时候你看一下你靠下的时候，你那个画的线条是不是在右边？好，125，然后再来，它又变成这样，不要紧张。游标再动一下就好。这个时候你画的线条是不是在上面？所以假设你从这边看过去的话，那这样变成怎样？是不是靠上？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所以我跟你们讲说，你们的依据是要从哪里到哪里？左到右来判断上下。OK， 由左到右来判断上下，看你是要上还是下。通常由左边。